智库裂了，智库我还没有把屏蔽罩拆掉，怎么可能智库会碎了呢？这机器是不是你的？还是你看过了？好家伙！今天我们来给粉丝修一台 P60 Art， 我们来看一下损坏的原因呢，摔了，屏跟后口都坏了，然后主板也摔坏了。这上面是铁皮，重摔挤压之后，铁皮都已经印在了这个电容上面了，就跟有一个动画片叫什么呢？拍照用石头拍在脸上印上去，性质差不多啊。这个电容估计很痛，难受。通电的时候呢，我们发现大电流掉芯片，还没有开始修就已经发现有芯片掉下来了，重力感应脱落已经开始脱落。这个机器如果不要资料的话，基本上就是放弃治疗了。一端短路，一端短路呢，基本上都是在功放部分会引起一端短路和充电 IC。好，充电 IC 没碎，充电 IC 边上的电感碎了，但是电感是不会引起一端短路的。先看 CPU 有没有碎。好 ，CPU 没碎。这个是显示通往显示座的保护电感掉了，这个机器就算修好，它也不显示。拆掉屏蔽罩之后，一如既往的。现在的华为呢，基本上很空，拆完屏蔽罩之后，都有可能吓一跳。如果当着顾客面一拆，都以为我们变魔术把它芯片偷掉，拿去卖钱去了。就是屏蔽罩一拆都是空的，这些芯片都没有了。好，上层掉了，上层掉了，顺便把上层直接取掉。取掉之后有闻到一股焦味，里面电源都没碎哦，内部很健康很漂亮，电感也没掉，电源也没碎。好，我们现在测一下看能不能开。二端的话，应该是在这个电感上面能进行直接接电。一开始就看到这个电感有点不顺眼了，现在把它拆掉，在这个地方接电，我们就不用贴上层对机器进行测试。智库裂了，智库我还没有把屏蔽罩拆掉，是不是？目前大家都没有看到智库的这个面貌，是怎么可能智库会碎了呢？这机器是不是你的？还是你看过了？有同行拿给你修了，你发现智库碎了没修还是什么情况？我先看一下智库啊，要是真智库碎了，哎，废了，真的是废了，残废了。那这个机器肯定就是去过你那里了。然后我们本想着继续往下修，但是我们在智库的这个区域发现，智库它已经裂了。如果智库已经裂的话，那就没有办法修了。所以这个机器到这里结束，好，再见。你现在已经不是3岁小孩了，我已经是4岁了，你不要这样耍我嘛。